源有性格是一台地方发展。咱义和，咱每一个义和的每一个每一个人，我们都是家人。咱大家共同在这台为义和的地方发展，大家互相互勉互励，大家忙大家互相的批评，互相的斗争，互相的排斥，我们要共生共存。这个存，出问题大家都袂靠，不是你袂靠，我袂靠，大家都袂靠。这个存就是要平平安安，对楚华甲平安，这叫做共患自救，救了万物在上主。那安尼，咱就登到咱的上天无理天，咱大这个所在。后面出大的就咱今日来讲的，咱今日来交代。今日主题并只是2024年有后后疫情的时代，第一修道的要务，咱看好。父母在世的，父母在世是咱的根源，无有父母哪有我们？第一，不孝父母，学道无益；不孝父母，养儿无益；不孝父母，教育